靠近我的时候，我的脸会烫。你把衣服脱了吧，我给你上药。现在？你别多想啊，我就是给你上药而已。哦。好了。这药有点疼人，你忍着点啊。嗯。谢谢你救了我。你这么跟我说话，我还不习惯。为什么他靠近我的时候，我的脸会烫？哦，小点，现在到你了。小点儿，现在该给你上药了。小点儿。这是我刚给它取的名字。你救的小动物都是随便取名字的？也不全是吧，特别一点的才取呢。那谁最特别？最特别的，当然是……那既然如此，叫它花点吧。花点儿，花点儿也挺好听的。那你以后就叫花点儿好不好？